来，接下来那我把这边，至少让我把下面画完，我们就走好不好？下面哦，上面我们下礼拜上面当作业好不好？好，来，快哦，让我赶快画。然后，下一步要干嘛？来，偏移。来，请各位偏移偏移呢，请你偏移2 mm，2 mm 就好，2 mm 哦，一定要2 mm哦，否则等一下你会后悔的哦。然后呢，请你把它反转，让它向内，不要向外，向内。我们把刚刚做出来这个好看的留在外面，往内偏，让它变得很丑，没关系。好，然后它就产生一个里面的一个新的就一个新的啦这个就长到里面去了。然后这时候呢，接下来做一件事情，请你把它切割开。然后切割之前等一下请做一件事情。你现在你会发现你有那个接缝，还记得接缝这件事情吗？你生成一个实体会有一个接缝，这个型的接缝在哪里？在这里，对不对？有2条接缝，对不对？在这里。好，建议各位把1条移走，否则你等一下会很难做事。那我的做法啦随便你看你要把哪一条移到下面去。好，假设我要移里面的那一个，我就把外面的给藏起来。我会把里面的这个接缝移走。来，接缝移走在哪里？我也忘记了。这个有一个接缝有没有？调整封闭曲线的曲面的接缝，请你选这个，然后请你选这个面。接下来把这个接缝往下移。这时候建议各位把焦点打开，因为你打开以后，当你移到最90度的时候，它就会自动 keep 住那个焦点。这时候就把它点一下，你就把内表面的接缝移到下面来。好，一定要这样做哦，然后再把外面的给显现出来。这时候外面的这一个，它的接缝在侧边，里面的这个接缝在下面。为什么呢？因为等一下我要把它对半切啦。这时候如果2个接缝都在同一个地方切完以后通常会有公差的问题，会误差会有个误差值，所以呢那个接缝的地方就会不平整，切口会不平整，所以我们一定要把一个移走。但至少我们可以确保等一下切的时候切口会比较漂亮。好，这个一定要做哦，把一个接缝移走。好，那接下来接下来怎么办？我们要去切，那个切割的在哪里？这个请各位用切割用平面，我们要把它切成上下啦。好，那我不知道各位刚刚在做的时候有没有从 S 轴开始画？应该有吧？就是从这个面是从 S 轴开始画的。如果没有就糟了好，如果你有来选这个，然后请你把这2个面都选起来。然后你的接缝呢，如果你不确定，就把锁定格点打开，确定你的是在 S 轴上。确定在 S 轴上。好，这个时候呢，它就会产生一个切割面然后接下来请你用切割，这2个东西被这个东西给切开。切完后这个面不要。这时候你就有总共会切成4个面，就是上下都有内外。这时候呢，请你把上表面给隐藏起来，或者是把它变到别的图层去，然后把它藏起来。我建议是各位把它变到别的图层去的。那等一下这时候你就会有上下红绿红蓝的差别。好，那我们今天要把下表面这个处理好。下表面要做什么呢？上表面回去做。还是在下礼拜再上课再做，随便的下表面要做好来。要做什么呢？来，下表面它是一个凹槽，这个凹槽各位会不会做？要做这个凹槽。来，这边有个凹槽的，这是下表面这个是下表面，有没有？这是上我们干嘛藏起来了嘛？下表面这边会有个凹槽，为什么？因为我们上表面要做凸出来的。到时候上下靠卡来才会合在一起啦。好，那我们下表面要导凹槽，来这个怎么导怎么导呢？来，请各位做这件事情。刚前面讲那些都应该都会了来，各位你去把它的在这边边缘给显现出来，复制边框，不要直接用它的边框去做，真的建议你用复制边框那个。然后呢，把这2个面的边框给复制出来，就是这2条黄色的线。那复制出来以后呢，请你做一件事情，请你把它变成一个平面，就用这个以平面曲线。好，如果失败了，
代表你的切口不平。到这一步一定要成功，否则你就挂了，你后面就不用做了。这一步一定要成功。那这时候呢，它就会形成一个新的表面，把它补起来。那这时候呢，请你把这3个面，好，包括你刚新形成这个面，把它组合成一个封闭体，必须是一个封闭体，代表它完全都没有接缝。好，它是一个封闭体。那你说老师，那这样刚那2条线的用处就是这样子吗？不是哈，这2条线的用处有另外的用处，因为你要去切那个嘛，哈，所以接下来请各位到这里来，抱歉，这里来，有一个这个东西偏移曲面上的曲线，我记得我们以前用过，对不对？哦，我们有用过哦，好，这个，来，请你去偏移，它要你先选择曲面上的曲线，就是这一条，所以你刚刚一开始如果没有复制边框，你就不会有这一条，好，要选这一条。然后呢，接下来请你选基底的曲面，就是选这个面。然后呢，请你把它反转，然后偏移距多少？1。所以我们刚刚是向内偏移2嘛，你现在向内偏移1就是1半哦，所以这边距离是1，然后按 Enter， 它就会偏移进来。没有很实木实。在5分钟前我画的时候它是好的。怎么又来了？下课了啊！我知道了啦。老师讲这句话之前好像声语哦。请各位先不要知道了啦。好，请各位先不要组合，先做这个动作。哦，先组合哦，都不是好事哎。请各位先做这个动作，先选这个线哦，然后选这个面，然后1哈，这时候就没问题了。好，偏移完以后呢，你再把它组合。好，再去把它组合。好，那这个线要干嘛呢？这条线请你把它长出一个实体，然后建议各位是个实体然后请各位点2侧，然后长出多少1就好了，因为我要往下挖1 mm 的深度，所以挖的距离是1，然后是实体然后是2侧，然后按 Enter， 然后这时候呢，这条线就可以不要了，这条线就可以不要了。所以你的这边呢，就会长出一个这样子的东西。接下来，请你做插级，请你选这个物体被这个物体给挖掉，因此你的下表面就挖好了。而这些边缘线事实上就可以不要了，这些边缘线就可以不要，那你的下表面就挖好了，可以吗？好，我们挖完就下课，好不好？怎么叫水漂？各位要挖好哦。挖完就下课，因为下礼拜我们来做上表面，可以吗？好，来，各位你们开始挖吧。